今天有男友呢，拿两盆兰花来，这两盆兰花都出了问题，什么问题？大家一看就知道了啊。这两盆兰花很多死叶子，看到了吧？叶子都枯死掉了。啊，这盆也是一样。那么这两盆兰花怎么办呢？这两盆兰花的叶子看起来都是一样的死叶，但是这两盆兰花是不一样的。我们今天来进行一个对比讲解。这个大盆的兰花呢，就有点离谱了。他用的植料其实就是我的植料。这个男友当初带去的时候呢，是我给他兰花、给他植料的，连这个花盆也是我给他的。但是带回去以后，他又自己呢，重新分盆种过了。种过以后，这是一个什么问题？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他种的很深，已经就把这个叶鞘都盖住了。他种的很深啊。这盆兰花最主要的问题就是种的太深了，我们等会把它倒出来，翻盆翻出来，你们就能看到它的根肯定是没有这盆小的好。把这个倒出来，看看这个根生长的怎么样。植料也是很轻很松的植料哈，植料是我给它配置的植料，跟我种的兰花的植料是一样的。好。果不其然，我说的没错吧？根部发育受到了影响，很严重的影响啊！这些浅的地方呢，有很多的新芽新根出来了，水晶头啊，这也是水晶头。那我们现在就把它给进行整理一下，先把这一盆大的给先整理一下，先把这烂根剪掉。把这个不好的根全部给剪掉，还有这些死叶子这一部分的炉头也已经烂掉了，都没用了，全部剪掉。再把叶子进行修一下，不然的话就不够美观了。